台湾2016选举前最后一天，依照选举法规，所有竞选造势活动应在晚上10点截止。而纵观台湾选举历史，选前最后一夜往往会突发石破天惊的大事件，例如319枪击案和连胜文枪击案，都被视为选情翻转的关键。那么选前之夜对于选情到底会产生多大的影响？它与投票结果有没有必然的联系？两岸时事评论员李艳秋、江明钦、陈斌华为您带来独家观察。经历换柱风波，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最终扛起重担，从桃园县长走到今天，在选举上未尝一败的他，能否带领国民党度过生死难关？蔡英文在2008年民进党遭遇大败之时，一力接下党主席一职，八年耕耘，他如何带领民进党走出低谷，成为当选热门？三度参选台湾地区领导人的宋楚瑜是台湾政坛上的一名老将，他的对手曾经是连战、陈水扁和马英九，此次再度披挂上阵，宋楚瑜究竟是难舍报复还是友情出演？他能否争取到最后一次机会？两岸时事评论员李艳秋、江明钦、陈斌华由深入解析。日本女高中生传来网络新用语，做人不能太安倍，这句话究竟是什么意思？伊朗媒体曝光被扣押美军视频，一位据称为舰船指挥官的美国水兵在视频中大赞伊朗，称感谢款待与协助，并为所犯的错误道歉。这个视频究竟是真是假？海峡新干线，两岸看世界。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由盼盼视频独家剧播出的海峡新干线，我是陈河南。我们来关注新闻。今晚是台湾地区领导人和明代选举前的最后一夜，决战时刻，各阵营候选人无不使尽全力造势，要赢得最后的胜利。我们首先来看，在国民党方面，国民党候选人朱立伦从上午开始，从国民党中央党部出发，在4个小时内狂扫台北8个党籍明代的选区，而在傍晚的时候，他则分别前往台中和新北来参加选前之夜造势晚会，全力固守北台湾，希望在蓝营的票仓来催出最多的沉默蓝军。那么就这一方面的情况，我们来看驻台记者陈彦涵稍早发回的报道。好的，现在呢，我是在新北市板桥的第一运动场前面的广场。今天晚上国民党的选前之夜的造势晚会就选择在这里。那么这一场晚会的名字呢，叫做团结之夜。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就是希望在最后关头能够换出最后的这个选票，能够让那些沉默的选票都能够唤醒，来集中力量投给国民党，投给朱立伦和王如玄。在今天晚上的造势活动当中，马英九是第一个上台发言的国民党的高层。那么他在发言当中表示说呢，国民党在这8年以来在两岸关系方面做了非常大的努力，使得两岸关系前所未有的有了一个前所未有的好的图景。那么他认为呢，朱立伦如果继任的话，也会继续这样的一个政策。6年来最和平的时候，更重要的11月7号的马习会，让我跟习近平在台湾海峡上打造了一座跨海的和平大桥，让台湾有机会透过这个大桥继续维持两岸的和平，大家都对不对？接下来呢，这个国民党主席连战以及国民党的这个不分区以及分区的民意代表也都是一一上台为选民要进行拜票的动作。那么在九点钟的时候呢，这个台立法机构副职负责人洪秀柱以及朱立伦和王龙玄也是一一上台向选民拜票，做最后的冲刺。那么据现场的观察呢，很多国民党的人士表示说，这么多年以来国民党的竞选造势活动其实并没有太多的变化，那么老方法老形式能够催出多少的选票呢？明天就能够见分晓。以上是东南卫视记者陈彦涵在台湾新北的报道。而在民进党方面，民进党候选人蔡英文的扫街车队今天是从台中的丰原起跑，那么途经苗栗、新竹、桃园、新北，最后一路挺进到台北市。那么在今晚，蔡英文会先前往新北市的板桥的造势晚会，在赶往在台湾地区领导人办公室前的凯达格兰大道上的造势晚会，在那里与他的副手陈建仁进行会合，象征着要走完最后一里路。我们一起来看驻台记者张雷稍早发回的报道。
我现在是在台湾地区领导人办公室前的凯达格兰大道，今晚7点到10点，民进党在这里举办选前最后一场造势晚会。实际上从2008年开始，凯道就是选前之夜的兵家必争之地，两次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两次台北市长选举，国民党都是在这里进行最后的冲刺。但是今天晚上，民进党8年来首次抢下了凯道的路权，因为他们从去年10月就开始排队申请。这里离台湾地区领导人办公室只有半里路，象征的意味十分的明显。我们也看到，今天晚上民进党动员了上万名的支持者，现场目测支持者大约有3万名左右。从警方的角度来说呢，他们今天也是格外加强了舞台周边的管制，出动防暴小组和防暴犬来侦查爆裂物，就是为了防范投票前夕发生突发事故来影响选情。今天晚上蔡英文9点35分才从新北的造势晚会赶到这里，因为把新北市视为关键的选区，所以蔡英文今晚第一场选在新北市的板桥区举办，和朱立伦的造势晚会啊只隔了900米，唱对台戏的意味不言而喻。按照党内的规定，到今晚10点钟，所有的竞选活动和宣传活动都必须结束，而且呢，街头的竞选广告灯箱呢也都必须熄灭。如果用短信和通讯软件拉票的话，也是截止到今天晚上12点为止。东南卫视记者张雷台北报道。而在亲民党候选人宋楚瑜的部分，从今天一早开始，他先是访问了鹿港天后宫，并陪着彰化县第3选区的民代候选人的车队扫街，固守中台湾。在晚间的时候则回到了台北，来出席在位于台北田径暖身场的造势晚会，以凝聚人气。就这个部分，我们一起来看驻台记者陈兴中稍早前发回的报道。好的，主持人，我现在所在位置呢，就是台北市八德路3段的台北田径暖身场的这个宋楚瑜、徐信的造势晚会的现场。那么从现场这个一片橘色也可以看出，这是他们这个超越蓝绿这样一个理念的一个体现。不过我们在现场呢也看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因为宋楚瑜、徐信云这个搭配呢跟这个朱立伦和蔡英文是有所不同的。那么宋楚瑜因为他是亲民党主席，而徐信云呢他是民国党主席，因此我们在现场呢也可以看到亲民党的这个支持者呢在为亲民党拉政党票，而民国党的支持者在为民国党拉这个政党票。那么可以说呢，两位的这个候选人的支持者呢在这方面似乎不是特别的默契，而且在现场双方的支持者相遇的时候呢似乎还有一点点的小小的尴尬。不过呢大家还是在共同努力把这场造势晚会呢一起再往前推。那么虽然今天台北呢下了一天的雨，而且到现在为止呢还是有零星的小雨，但是呢丝毫没能阻挡这个宋楚瑜和徐信的这个支持者到现场为他们加油助威。至于这个造势晚会最终能为他们拉到多少票呢，一切都有待明天揭晓。主持人，今天的选前之夜都有哪些的看点，而通过选前之夜又可以看出怎样的一些门道？接下来我们马上来连线台北演播室，把时间交给我的同事驻台新闻观察员叶青玲。青玲。好的，贺南，今天我们在台北演播室邀请到的依然是资深媒体人李彦秋老师。李姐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实验大学江明清教授，教授好。青玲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看到前几天也有新闻报道了，尽管国民党和民进党呢都提前2个多月就开始派党工到台北市政府面前去排队来抢这个凯达格兰大道的这个路权，但是由于台北市政府临时改变了排队的地方，原来在右边，后来突然改到左边去了，国民党是没有抢到，所以呢国民党就指责啊这是台北市政府在技术性的放水，不管蓝绿啊还依然是很希望抢在凯道来办这个活动。教授有什么讲究吗？当然是啊，兵临城下，距离执政只有一步之遥，就不是一里了。对，它不是最后一路。你看，在凯道前面再往前，那么就是在台湾最高权力的中心，所以只要再一步就跨过去，那种心里的感觉，与其说是实质上有催票效果，不如说是当事人呢，尤其是候选人认为说，我再一步就到了。在凯道，如果自己实力不够，虽然距离你的执政之路只有一步之遥，即使如此，都会比邻若天涯。如果你跟人民的心理距离太远的话，那如果你在高雄、在台中、桃园，如果你很努力的工作，即使不在台道办这种选人之夜，天涯若比邻，还是有机会进到里面去当执政者的。所以今天国民党呢，在台中跟在新北同时举行2场的选前之夜的造势活动，到底是天涯若比邻，还是比邻若天涯呢？
其实在新北办国民党的这个选前之夜啊，应该着重的是在于新北市是朱立伦的执政的地方，所以他在号召跟聚集群众上面会比较有利。另外的话，因为新北实在是个大票仓，你在那个地方办的话，你比较容易激起来有这个投票的一个热情的话，是比较有利的啊。所以我觉得但不是说你在哪个地方办啊，国民党更不要用这种我们没有借到凯道这种小细节来作为自己失败的理由之一啊。我觉得不是在哪个地方办，而是在你参加的人有多少，而且你站在台上的人有是些什么样子的人啊，还有你有什么样的奇人或者是奇招可以在当天晚上出现的。我觉得这个才是真正办选情之夜比较重要的重点，在哪里倒是其次。今天同时加入我们节目一起来讨论的还有在北京演播室这个新华社的资深记者陈明华先生，他也是多次在台湾采访过这个选举，2014到2012年的三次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他都曾经来报道过，这次没有在这个选举的现场啊，对这次的选前之夜，兵华兄，您会着重关注的点是什么呢？我最着重关注的当然是国民党，因为我们知道国民党这一次选举中确实是一路呢落败，声势上一直被民进党压着，而这里面很核心的一个原因就是国民党内部的不团结。那么我很关注的就是在选前之夜，国民党尤其是曾经发生过一些换人风波的朱立伦、洪秀柱啊，包括像马英九、像连战、吴伯雄这些党内的大佬和要角，能不能实现一个大团结？国民党能不能从南到北营造一个决胜啊、逆转胜的这么一个气势？我想对国民党现在已经有所回升的气势是有很大的帮助的，所以这是我关注的观察的重点。我们看到今天台湾媒体的报道，尽管这次选情很冷，到最后一天了嘛，这个标题都用红色的了，显示出这个选情也不断也应该炒热一些。蔡英文为什么要在新北跟台北同时来办两场的选前之夜的晚会呢？其实蔡英文新北就是我刚刚讲的跟朱立伦的想法是一样，因为实在是个大票仓。那朱立伦其实在上一次新北市长的选举当中得票率并不理想，赢得并不是很漂亮，只赢3万多票啊，他是整个大票仓其实是在松动的，所以在最后一页的时候蔡英文指导他的这个家乡，就等于是这个朱立伦最后的一个堡垒区，我觉得那是有他策略上的一个用意。当然到了凯道之后，就像刚刚江老师所说的，那就是一步之遥啊，我不是最后一里路了，我只剩下一步了，你们一定要让我这一步就让我进去啊。所以我觉得那个是他的一个象征的意义在，所以这两个地点其实选的是很早，我相信他们大概就已经把它给固定下来了。另外我们来看到宋楚瑜先生，宋楚瑜今天是选择在台北市中心的田径场，我们想到他之前在这个辩论会的时候有一个180度的鞠躬，引发媒体广泛的一个关注，大家都想说他今天晚上他刚刚才上台啊，他会有什么样的大动作吗？他是在田径场旁边的一个暖身场，那暖身场是一个300公尺的跑道啊，并不是那个大的田径运动场，对，不在田径场里头那是20000多人的一个大的田径场，它不在那里，所以它的范围是比较小的。那其实，在我们看到这么多的场次的时候，我们都很清楚知道，你的场次再小，只要你的镜头拉近一点啊，人都是多的，人都是满满的，在镜头上满满的，其实看不太出来你到底有多大，你只要不要给一个 long shot 的全景。但是宋先生这个就是他会做一些什么样子的招数，我觉得都已经没有什么样的作用了啦。那你看到一个老先生在那边鞠躬也好，或者甚至下跪也好，甚至他上一次是请出把他的太太，那时候陈万水正是生病生得很严重的时候，那个请出来大家很感动，但是那个都已经没有助于他的选情了啊，所以我想。宋先生在这个部分的话，确实选前之夜，我不太寄望于他还在做什么样激情的动作。其实呢，为什么我们今天在花这么大的篇幅在说这个选前之夜啊？这个选前之夜为什么这么重要，这么引人关注？其实一次一次的积累下来的，因为在很多次的选举当中，确实选前之夜某一个政治明星或某一个人物的一句话、一个动作，确实真的能够把气势吹出来，甚至有可能会翻转选情。所以我们先去广告之后一起来回顾一下曾经都有哪些令人难忘的。
您继续收看盼盼视频独家居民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叶庆林。我们来继续。在台湾有一个现象啊，越是临近选举，大家越是紧张，尤其是选举前最后的24小时。为什么呢？因为选举前最后一天经常会发生一些意想不到、石破天惊的突发的事件，而这个事件呢，无论真假都会对选情造成一些冲击，甚至会让选情彻底的翻盘。怎么回事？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历史的过程。熟悉台湾选举的朋友一定听过奥布这个名词，它源自闽南语奥塞博，是鹰隼的意思，引申到选战中就是出鹰招捞选票的意思。而最狠的奥布就出在选举前最后一夜。2004年3月19号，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的前一天，候选人陈水扁和吕秀莲在最后的扫街拜票冲刺时遭遇神秘的枪击。那是徛咧，伊徛咧，甲咱的群众一致吼，感谢伊的精神嘛，足好啊。啊，不过到阮迄段要接的中间，看伊的身躯那时候有小发坐了，啊，有伊的迄、那个伊的随扈嘛吼，随扈的对象相友吼，甲咱们。该事件迅速引爆舆情，第二天选举的开票结果是陈吕以0.2%的微弱优势获胜，诸多舆论认为枪击事件就是扭转选情的关键。2006年12月9号凌晨，距离高雄市长选举投票还有几小时的时候，民进党籍候选人陈菊阵营突然召开记者会，宣称黄俊英总部涉嫌在游览车上发放500元新台币走路工变相贿选。所谓的走路工是指车马费、茶水费等小额报酬。昨天晚上的肇事防卫，他们在高雄保安宫游览车集合，我们的人今天同时上游览车，也用了针孔摄影摄下所有的买票行为。也就是说，他们在回程的时候才发放走路工。看过的媒体记者说，第一个录影带里面没有拿钱，第二个看到了半个人头，第三个就看到5个戴口罩的年轻人在那晃来晃去，所谓何来，讲的是什么事情。所以民进党根本就是利用去年罗文嘉的走路工事件，意图创造混淆视听，让人家觉得说，哦，这又是高雄的另外一个走路工事件。南部多家地下电台也随机密集播放黄俊英买票被抓的消息，导致选情急转直下。多日来在民调中始终保持领先的黄俊英，最后竟以1114票，不足0.2%的些微差距落败。较怪就怪惊落岗，啊，要搁去告。这就是讲，选输要搁起下句啦。民进党又在死老千，会使讲吼，几乎啊如出一辙啊，食髓知味。到了2010年11月26号晚，五都选举投票前最后一夜，国民党前主席连战之子连胜文在台北县永和地区永和小学为市议员站台时，受到绰号叫“马面”的狂热者枪击，连胜文被送医急救。枪击造成一中年男子不治身亡。他在选举的过程中间受到这样的一个市长加油，市长加油，加油，加油。浮选遭枪击，全台震动，射向连胜文的这颗子弹让蓝营支持者化悲愤为力量，四处为国民党催票，令选情出现逆转。对于选举最后关头的奥布，国民党几乎成惊弓之鸟，特地在2007年10月成立了民进党选举奥布研究所，研究应变之策。选前突发事件常令选情翻盘，而有些时候候选人在选战后期情理之中、意料之外的举动，也会为自己的选情大幅加温。如陈水扁就在1994年台北市长选举和2000年台湾地区领导人选战中，在多个造势场合推出坐在轮椅上的妻子吴淑珍，还不时在镜头前抱起吴淑珍，将她轻轻放置于轮椅或车上。这一幕感动了许多选民，吴淑珍俨然成为陈水扁的最佳助选员。而提及候选人的另一半，令人印象深刻的还有马英九的妻子周美青。从来不是会非常去体贴别人，或者是关心别人、照顾别人。节快乐，谢谢。酷酷嫂周美青按住马英九的头，对台下观众鞠躬的画面，也让许多曾对马英九冷感的选民最终票投马英九。
选举最后关头，候选人阵营各出奇招，要赢得最后的胜利。今天啊，所有台湾媒体呢都是大版面在报道说这个明天就要开票了，警政部门呢是总动员调动了38000多名的警力，从今天早上一早就开始要求每一组候选人从早上开始就必须全天都要穿上这个防弹衣，以免发生意外啊。选前之夜确实是选战的一个高潮，在两位印象当中，认为哪一次选举谁的选前之夜让您的印象是最深刻的？李姐是有这样子的准备，其实是因为我们真的出过事嘛。2004年的阿扁的选举，那就是2颗子弹就发生了，而且我记得那时候一发生的时候大家都呆了，所以连战他们就立刻取消了选前之夜，那时候没有选前之夜的。可是在民进党部分，他们就聚集了人，然后为阿扁祈福，然后这边国民党的场子是全散了啊。然后连战还跑去看陈水扁，还被他拒在门外，所以就整个是一个混沌不明的状况。那个选前之夜是非常危险的。我做一点补充啊，2004年那天晚上，我大概5点多，我还在研究室，下午开始2颗子弹又通通被几万人围住，我根本出不去。我到深夜3点多终于可以回家，一出来碰到他的支持群众，有几位老先生讲说：“江教授啊，你要替台湾着想。”我说：“我一直都替台湾着想。”好，你看看陈水扁已经被打子弹打成这样子了。我就知道，哇，这个票投起来不得了。其实除了这些以外，选前之夜很让人担心的就是会出一些 paper， 就是一些奥博。那这些奥博就是会有一些烂招出现，比方说在这个黄俊英这个跟陈菊在2006年的高雄市长选举的时候，那时候在最后一个选前之夜，陈菊就抛出来说黄俊英会选。那时候因为黄俊英的声势比陈菊要高，结果一说贿选以后，你没有再消毒的余地，第二天就投票了，你没有办法再去说我没有，好，都已经来不及了。结果票一投出来以后，陈菊用1114票赢了黄俊英，就从那个时候开始，整个高雄全部一片绿化，再也回不到蓝天。像高雄的走路工的事件，其实在选前之夜结束大家散伙的时候，对，突然抛出一个消息耳语，说你有给一些人来这个让来投票，给他发这个走路的工钱，走路工一出来就贿选呈现，就你这个时候完全把人聚集起来解释都已经没有这个时间了。所以这个选前之夜厉害在这个地方。江教授呢，通常都是弱势这一方以小博大的最省钱最省事最及时的办法，你累积了一整年的努力不及一个晚上就崩盘过来。例如像1998年啊，当时新北市叫台北县，那么民进党当中其实当时是国民党的气势比较盛，可是苏贞昌第一次参选从屏东跑到台北县来选县长，那根本就没有胜算的机会。但是民进党当时有一位政治明星的卢秀一，满头白发，他已经罹患癌症末期了，用他生命最后的温度在奈上了跪下来，要求台北县的县民冲着他的脸，冲着他的面子给苏贞昌一次机会。很多人突然就是感动，本来中间有些若干犹豫的票都投过去了，苏贞昌因为这样而逆转胜，所以从此也奠定了他台北县将近2任到3任的基础，这从这里而来。所以我们说这个选情冷啊热啊，你到那个场子里头，我们平常都说选民要多理性理性，可是到那个场子肾上腺素就会瞬间的被激发出来。冰华兄呢也多次来看选情，也都从观察的角度来讲，不晓得您印象当中印象最深刻的一次选情之夜是什么样的？我最印象最深的当然是2004年3月19号的选前之夜，因为当天的下午发生了著名的319枪击案。那么当天晚上的7点，我到了台北的中山体育足球场，结果发现原来做了很盛大准备的会场空无一人。那么整个台北的所有的造势的活动，也就是我们习惯说的选前之夜，全部取消掉了。那么整个台北是静悄悄的。所以后来我在我自己写的这本叫《亲历台湾大选》的这本书里面，我特别写下我那个时候的感受，就是在深重的夜幕之下，台北、台湾都笼罩着深重的彷徨和不安。那种诡异的气氛，时隔十几年，我印象依然非常的深刻。所以说很多人说今天晚上的这个选前之夜类似于胜选之夜或者是败选之夜，但是呢这一切都有可能发生，要到明天晚上整个投票结果出来才知道这个选前之夜跟选举结果到底有多大的必然联系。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再回到海峡线。这里是泛泛视频独家居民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
我是叶庆林，欢迎您继续收看。我们接这个段落呢，来说一说这个参选2016三个候选人的履历以及他们的选情。国民党籍2016候选人朱立伦啊，此前与马英九、胡志强被合称是叫马立强，很早就被视作是国民党内中生代的重要人物。2016选举呢，朱立伦原本表态是不参选的，但最终在选举倒数100天的关键时刻，换下红袖柱，由朱立伦自己亲自来参选。他在参选宣言中强调，2016选举是国民党生死存亡的关键一战，自己愿一肩扛起重担。朱立伦，台湾桃园市人，祖籍浙江省义乌市，纽约大学会计学博士，现为中国国民党党主席。1999年，朱立伦当选为民意代表，其预算审查、专业素养和质询表现曾获得台媒的高度评价。2001年，他击败民进党提名的彭绍景，成为桃园县第14任县长，并于2005年再度连任。其主政期间，桃园县平均每年创税1600多亿元新台币，连续多年蝉联台湾创税第一。桃园县民诚如我的期望，诚如大家的期望，是最有智慧的。我们再一次证明，桃园县是现代化的大都市，桃园县是最有智慧的。在桃园县长任期结束后，朱立伦先后担任中国国民党副主席和台行政机构副职负责人职位。2010年，朱立伦与蔡英文决战新北市长选举，两人都是各自党内的政治明星，但蔡英文因为始终无法正面回答能否坐满4年任期，被朱立伦抓住攻击点。最终，他以115,000多张的得票数领先蔡英文10余万张，当选为新北市市长。三环三线捷运网打通城市发展命脉，新北市就加了几杯瓦。2015年1月17号，朱立伦当选为国民党新任党主席。10月17号，国民党举行临时全代会，决定废止该党2016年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参选人洪秀柱的提名，改为征召该党主席、台湾新北市市长朱立伦接棒参选。我们也必须要考虑到党的生存，也必须要考虑到其他立委提名同志的席次。洪副院长有提到说，那谁来承担？我说，作为党主席，我责无旁贷。如果有需要，我必须要承担一切的责任。11月1号，国民党2016台湾地区领导人参选人朱立伦通过社交网站公布了自己的竞选口号“台湾就是力量”，并以“湾台湾”为竞选的英文口号。我们看到朱立伦之前一直是国民党内的人气王，当时对于国民党的接班人，我记得还除了这个马立强，还有个郝立强这个接班人之说。那为什么最后是朱立伦接下党主席的人的位置呢？据我对朱立伦的了解，他就是一个聪明、反应很快，而且历练很完整的啊，他不是一个我们想象中国民党里面非常老派的那种人物啊，所以很早以前大家就视他为。我们不叫他叫接班，我们叫他叫除军，就是已经就是马英九之后，马英九之后大概这个世代里面就只有他了。比方说我看他到那个民歌演唱会去啊，他真的从头唱到尾，第一首唱到最后一首，然后非常高兴，非常的就是很能够去融入那样子，而且很愿意表现真实的自己。看到朱立伦一路从桃园县长到新北市长，后来当国民党的党主席，觉得整个过程都很顺遂。可是在他开始当国民党主席之后，自己不出来选，后来又换洪秀柱的时候，他就会觉得，哎，他后来做的很多事情，就觉得跟原来大家认识的朱立伦有些不一样了。一直百思不解，我说，哎，这人是我一直以来认得的人吗？有点 confused。但是后来我了解一些的情况呢，是确实他在这次新北市的市长选举，他要选呢，那么但是因为选的情况并不是很好。他以为胜券在握，但是票数并没有差得太远，只有3万票，所以有一点让他警觉到非常的紧张。而且他因为要选这个新北市的市长，所以他承诺了要做满做好，再加上整个大环境其实对国民党来讲并不是很好，所以就一直没有参选的这个计划。到后来整个洪秀柱出现了之后，结果立委的选情并没有被拉抬起来，他才惊觉说，立委如果也失去了的话，国民党就再也没有一个翻身的机会了。所以没有办法情况之下，他就出来做一个承担。江教授你怎么看？事不关己当然就是冷静理性，关己则乱，全天下事情都一样。当朱立伦只是一个当个党主席，他算计的是我这次不选，因为知其不可而为之嘛。那我既然知其不可，那我何必勉力而为呢？他看到这次国民党情势又那么不好，再下去就当炮灰而已。
怎么办呢？当党主席可以当推手嘛，下一次自己再来当这个旗手。所以原来一开始他不愿意选，其实是从政治的选战算计当中得来的结果。我想他的老丈人应该也不会赞成他这一出来选。只是后来整个国民党气势在洪秀柱的这个担任候选人之后一直没有起来，那各方的声音倒不是劝进，而是责难声音，真正让他是他承受不了那个千斤重担的责骂，骂也是一种压力啊。所以为了解除压力，最后他出来选，因为不是心甘情愿，所以绑手绑脚，因为绑手绑脚，所以看到朱立伦不是朱立伦，这就是答案。可是他后来自己出来选之后，包括一些处理上，大家觉得这个就不是朱立伦的手段，包括很多人认为说他是不是有什么顶不住的压力，他也没办法按照他的想法去做。我觉得因为他的起步已经太晚了，所以整个的局面都已经不是能够掌完全他一个人说了就算的，所以他必须要跟很多的势力去妥协，所以不分区名单出来就是一个妥协的结果。妥协的结果，大家一定要这个，我需要这个势力能够帮我，那我就要给你一点好处，就是这种每一步错就是后面步步错。可是我觉得朱立伦这次可能要想到的就是他可以在选前之夜，我再帮他想到一个，就是不要诉求说我们逆转胜啊，这是很不可能。我们下次再来。也不是，就是告诉大家说我们这次真的不行，我们真是准备不够，所以希望你们让我们少输一点，对，不要让蔡英文赢得太骄傲，这样子整个台湾可能会陷于一个很纷乱的局面。现在放眼看去，2020年还是他吗？你看国民党有谁？我看不出来有任何人。所以既然还是你的话，那就不要再推了，也不要再退，所以就从现在开始就卧薪尝胆，就开始准备。我觉得他还是最整个国民党里面最有实力的人嘛，因为他还有新北市在手上。所以这也是明天开票另外一个非常值得观察的一个指标，新北市蓝绿之间得票率的比例高还是低的问题。我们都说这个女人难，做政治名女人更难啊。作为2016台湾选举的二号候选人蔡英文，在2008年民进党遭遇大败的时候呢，接下了民进党党主席这个职位，8年的耕耘带领民进党跃出低谷。这次选举外界对她的选情大多都是看好的。那么蔡英文究竟怎么样从法律学者的身份转型走上政治之路的呢？蔡英文，台湾屏东县人，汉族客家人，台湾学者及政治人物，现任民进党主席。蔡英文1978年于台湾大学法律系毕业，后在美国康奈尔大学和英国伦敦大学政经学院获得法学硕士及博士学位。回台后，蔡英文先后担任几家大学的法律系教授。1992年被聘为台经济主管部门国际经济组织首席法律顾问。在李登辉时期，蔡英文曾经参与所谓特殊两国论的起草。2000年民进党上台后，出任台行政机构大陆委员会负责人，随后加入民进党。陈水扁下台后，蔡英文通过党员直选的方式当选为民进党主席，成为台湾主要政党中第一位女性党主席。那么我恭喜哈，这个蔡女士当选我们本党第12届的党主席。竞争过程的火花不会带来伤痕，而是我们党内整合的开始。今天的党主席的选举已经落幕，不过民进党挑战才刚刚开始。2011年4月27号，民进党宣布蔡英文于民调初选中胜出，成为2012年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的民进党提名人，也是台湾选举史上首位女性候选人。但最终，蔡英文以79万票，即得票率6%之差，败给中国国民党提名的马英九。他在败选后宣布辞去民进党主席职务。败选的责任，我将一肩扛起。我在此宣布辞去民主进步党的党主席。2014年5月，蔡英文再度当选为民进党主席。2015年2月14号，民进党主席蔡英文宣布投入党内提名初选，二度参选台湾地区领导人。在这样的时候，任何的政治人物都应该要站出来，为人民来打拼，让人民有一个选择的机会。我也希望有这个机会来替人民来打拼。有人说，蔡英文之所以能够带领民进党再次的站起来，就是因为他太不像民进党的党员了。为什么这么说，理解？我们对民进党他们崛起来的路程里面，感觉到民进党的形象就是非常的草根，很冲街头，乡土，然后从街头起家，而且那时候农民的参与很多，还有他们是比较经济的弱势，
可是蔡英文一出来，你就觉得哇，他从大学就开跑车上课的，全身都是 Prada 啊，全身名牌，然后留学，她是个含着金汤匙出生的大小姐，她不需要为自己的工作或者是前途有过任何的操心，所以她完全跟民进党的那个草根性是不一样的。我们都知道，是民进党内部呢是山头派系林立啊，这次国民党也攻一个说。不能让台湾这个一派独大，那就是蔡英文所谓的这个鹰派，因为他有本书就叫鹰派嘛。他真的是搞定民进党内部的派系的问题了吗？蔡英文把民进党从这个败局当中重整站立起来了，所有人把希望投射在他身上，他确实是一个不一样民进党的格局的人。好，那问题是那个是希望的投射，也就是希望不能够把执政这个权力的大饼拿回来，现在是饼还没拿回来，大家忍着。等饼拿回来了，不患寡患不均，你等着看，不出百日，我认民进党内部的派系的问题会继续浮现，因为拿到政权了嘛，那你还不能够摆平所有的人。如果他不能够给民进党各派系足够的资源跟奶水，政治有时候是政治奶水论，他如果提供不够，不能够当政治的奶吗？坦白讲，这些人会纷纷的跟他唱反调。今天我们看到台湾媒体也纷纷在报道，就是美国好像不断在跟蔡英文喊话或者是施压，他也不断的表态，从前几天的说沟通沟通再沟通呢，又再次表态说一定会维持现状。可是维持什么样的现状？蒋教授，对蔡英文对两岸来说他还有所质疑，他过去曾起草过比较接近台独倾向的两国论啊，这是一个公认的事实。可是他现在的执政以后，当然屁股会决定脑袋。蔡英文不会只想做一任，我们先考虑一下，从政治动机来看，他第一任不会把两岸关系做绝，因为否则他把台商或者许多这个中间的经济选民跟独立选民的票通通赶跑，所以不至于如此，连阿扁都没有，他也不会。所以我判断是在第一任里面他不会做绝，第二任我不敢保证。那今天《旺报》的一个评论说，其实美国的担忧也是台湾的担忧，包括一向跟蔡英文走得算比较近的柯文哲也说，在九二共识的问题上，他当市长还可以稍微哈拉一下，你当台湾地区领导人必须勇敢的要真实的要去面对，这也恐怕是接下来蔡英文必须要面对的一个问题啊。冰华兄来台湾驻点的时候，蔡英文呢还是台湾方面陆委会的负责人，你怎么看他对大陆的态度啊？您对他未来处理两岸关系又有什么样的预期？我跟蔡主席有过几次的接触，包括他2012年在竞选台湾地区领导人的时候，我也到新竹参加过他的这个竞选的行程。我个人认为他确实是一个外表看起来比较温和、比较理性的一位女性。但是呢，对于他当选后，或者说如果他能够当选的话，他的两岸政策，我觉得跟这个他个人是怎么想的，他是什么一种性格，并不有必然的联系。最关键的是要看他推动台独的客观条件有没有存在，比如台湾的主流民意，他们或者会选择民进党，或者会选择蔡英文，但是他们并不愿意选择一条跟大陆对抗的路线。绝大多数的民意依然支持要两岸关系继续的和平发展。那么大陆方面更不用说，我们反台独的立场坚定不移，反台独的能力、办法都比以往要增加的多，所以呢，我觉得关键不在于蔡英文想怎么做，而是蔡英文根本就不能怎么做。所以两岸关系也许如果是蔡英文当选，也许会面临一些困难和挑战，但是我并不预期说会有法理台独的危险。我们再来看看宋楚瑜，宋楚瑜认为自己是最有行政能力的人。2006台湾选举的这个3号候选人呢，亲民党主席宋楚瑜，他是台湾政坛的老将，他也曾经担任台湾省的省长，并参加过2000年、2004年、2012年台湾地区领导人的选举，可惜呢都是一一败北。这次再度披挂上阵，也有人说宋楚瑜是勇气可嘉。下面我们就通过一个短片来简要的了解一下。宋楚瑜，祖籍湖南湘潭县，台湾政治人物，曾为中国国民党党员，是台湾省自1885年建省以来唯一的一届民选省长，后脱离中国国民党创立亲民党，并担任党主席。宋楚瑜曾三次参选台湾地区领导人，2000年宋楚瑜以无党籍身份参选台湾地区领导人，他的对手是陈水扁连战，宋楚瑜以36.84%的得票率落选。中国国民党和亲民党走上一个合并
之徒。2004年，宋楚瑜以国民党主席连战合作，以副手身份参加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在选举前的一系列民意调查中，连宋两人一直领先民进党候选人陈水扁、吕秀莲。但在当年的3月19号，陈水扁、吕秀莲因竞选过程中遭遇枪击，最终以29000票的微弱优势击败连战和宋楚瑜，连任成功。2012年，宋楚瑜以亲民党籍身份第二度参选台湾地区领导人，对上蔡英文和争取连任的马英九，仅获得2.76%的得票率。2015年8月6号，宋楚瑜宣布第三次出征参选2016年台湾地区领导人。他的竞选短片名为《泥巴》。宋楚瑜在宣传片中提到，他经历过无数失败，就好像突如其来的泥巴，但他把泥巴当作成长的养分，认为所有挫折都是下一个新生的起点。2015年12月14号，台当局选务主管部门举行2016台湾地区领导人候选人竞选号次抽签，国民党朱立伦抽中1号，民进党蔡英文抽中2号，宋楚瑜抽中3号，恰巧也对应了三人的参选次数。三，是不是？对吧？三，这个重视三中，是不是？是。这个强化我们的三生产业，然后我们才会三生有幸，是不是？不要忘了，我们还要推行三民主义。OK， 我跟诸位报告，我当选台湾省省长的时候，我抽到的也是3号。对。李姐，你怎么看这个宋先生选了这么多次，还一直坚持要出来选？我觉得这个问题一定要问他自己啊。那想象当中也不外就是要不然就是正面的思考的话，就是他很有使命感，他对台湾这块土地很有热忱。那比较负面的一个说法的话，就是说他实在不甘寂寞啊。那如果再调皮一点的说法的话，就是他可能想要拿到吉尼斯世界纪录啊。所以我不太了解说他为什么一直在个选下去啊。但是选的是真的非常的辛苦。冰华兄呢也曾经多次采访过宋楚瑜先生啊，您对他的印象是什么样的？怎么看他这么执着于竞选？你怎么看他的政治理想？台湾民众啊，您认为是不是应该给他一个机会？我觉得宋主席是一个很有抱负的人。他对确实对台湾这块土地，或者说对中华民族的发展，他有自己的一些理想和抱负，所以呢，他很愿意，一再的，多次的投入各种选举。但是我觉得台湾的选举，一个要靠人气，第二个要看组织，现在亲民党就是一个小党，那么整个时空的环境也都变化了，世代也已经交替了，我觉得属于宋省长的舞台。已经不存在了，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台湾人民还是不愿意给他一个机会的最根本的原因。其实宋先生，我们平常接触他也确实是会一直跟你谈理想的人，包括这一次他的辩论会也好，政见会也好，就是觉得他有情怀有理想，包括也很拼。你看这次竞选一出来，泥巴那个广告让大家印象非常深刻，也立刻博得很多版面，包括前面我们提到他这个辩论会上那深深的一鞠躬，都觉得他真是很拼。他也一直说自己是最有执行力、最有管理经验的政治人物。这个江教授，这个为什么台湾民众就不给他一次机会试试呢？其实，在台湾的选举里面，多数政治人物在选民的眼中就是政治商品，你提出的政治意见呢，就是你的产品说明书。那消费者最大的特色就是喜新厌旧。宋先生过去是一个好产品，如果面对新的产品，宋先生他的年龄越来越增加，智慧越来越多，可是新的年轻人每4年就有一批年轻人出来，到现在这次首投组就有129万8000多人，他们完全不认识宋先生。除非宋先生有新的产品、新的特色、新的市场，才能够说服人家。这就是选民跟消费者口味一模一样的地方，就是4个字：喜新厌旧。就像宋先生那首自己的竞选歌曲《宋就好》，宋和闽南语爽是同一个发音。其实不论如何，他都会有自己的理由，他选的高兴就好。离投票呢还有9个多小时的时间，最后我来看一下国民党最后的一个催票广告，说全台湾要让民进党完全执政吗？明天
投票以前大家再想一想，你再来决定，还有9个多小时可以考虑。那结果是不是会像宋先生所预测的说，选后有可能台湾的眼镜行生意会特别的好，因为结果会大跌眼镜，是不是这样呢？明天晚上就会最后揭晓。好的，谢谢两位的分析和点评，我们也谢谢在北京演播室参与我们节目讨论的宾华兄，谢谢你。我们再把时间交还给福州的演播室，贺南。好的，谢谢诸位的分析与点评。日本女高中生传来网络新用语，做人不能太安倍，这句话究竟是什么意思？伊朗媒体曝光被扣押的美军视频，一位据称为舰船指挥官的美军水兵在视频中大赞伊朗，称感谢款待与协助，并为所犯的错误道歉。那么这个视频究竟是真还是假？详细呢，欢迎回来，这里是由盼盼食品独家播出的海峡新干线，我是陈克南。想要了解更多更丰富的两岸资讯，你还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或者搜索关注海峡新干线栏目官方微信公众账号，参与我们的互动抽奖环节，还有机会赢得台湾特色小礼品。下面我们进入盼盼食品热点快评环节，我们来关注一组其他方面的消息。伴随着网络的发达，每过一段时间，在我们身边都会流传几个网络热词，而最近在日本的女高中生当中又传来了一句有趣的流行语，就叫做做人太安倍。太安倍的流行是源自于日本首相安倍晋三从不正面回答问题的态度，使用者解释这个词的意思就是太傻，对别人的话置若罔闻，对于提问不回答或者含糊其辞。就日本网友笑称，日本高中生还真的是洞悉安倍首相的本质，而在日本知名的社交网站输入太安倍一词，也会立即显示在提示框中，那排名甚至超过了安倍晋三和安倍经济学，成为炙手可热的流行语。看来安倍面对问题不做正面回答的做法已经引起了广泛的厌恶，就连日本国内的民众都已经看不下去了，因此才有了这一句做人不能太安倍。不过安倍如此出众的拐弯抹角和措辞能力，终究只能被当作是一个反面教材，而电视机前的各位，你们学会了吗？讲话可不要太安倍哦。我们再来看看美国与伊朗的口水战。12号，美国海军两艘小型巡逻艇在伊朗海域被伊朗革命卫队扣押，经过美伊的外交磋商，伊朗革命卫队在隔天释放了全部的10名水兵及船只。那么同日，伊朗国家电视台公开了遭扣美军的视频，一名据称为舰只指挥官的美军水兵说，是我们犯了错，我们为这一错误道歉，这是误会，我们并没有想要进入伊朗的海域，我们误入后伊朗对我们真的是太好了，非常感谢你们的款待与协助。另一段视频显示，这些水兵跪在地上，双手放在脑后，还有一些画面显示他们坐在波斯地毯上，面带笑意喝水吃饭。这样的一份视频对于美国人来说其实并不是什么好消息，就在早一刻他们还在欢呼美国水兵的获释是外交努力的胜利，但如今伊朗媒体却声称美国士兵是在道歉后获释的，并且美国人保证不再重复同样的错误，令美军可以说是颜面无光。不过视频到底是真还是假，双方各说各话。而我们也再来看一条也有争议的新闻，西班牙议会13号召开新年第一场会议，女议员贝斯坎萨带着自己5个月大的儿子前去开会，引发了争议。那么整个开会的过程中，贝斯坎萨一直抱着儿子，甚至投票的时候也带着他的孩子。那么这段视频被发布到网上以后，一些人对于贝斯坎萨的做法表示支持，而另一些人则指责他利用自己的儿子来抢头条。来自右翼党派人民党的议员马罗托就说，带着小婴儿去开会等于把议会变成了托儿所，在婴儿的吵闹声中，议员们恐怕都听不清会议的内容。但是就有支持者们表示，这段视频提醒整个社会，婴儿无法照料自己，职场妈妈应该受到更多的重视和关照。带着宝宝开议会也许只是一个特例，并且这种方式确实值得商榷，但是即使是硬邦邦的政治，也会在女性面前多了一些柔软。作为母亲，哪怕是在职场中或者是官场中的母亲，同样可以展现出自己温柔的一面。其实我们会认为这样的做法如果只是偶尔
并不为过，说不准这样子的亲情牌还会给这些女性政客们的政治生涯带来更多的说服力。好的，今天节目就是这样了，感谢月华不锈钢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台湾2016选举在明天进行投开票，有关这场选举的最新结果及选情分析，本栏目将在明天的节目中全面为您呈现，敬请关注，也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